啊，好像很美。我在说我。我说帐篷。行动冷气到底对我们的必须性？水管爆炸了。那最后重点注意事项，我们最后再说。先偷偷跟你说，要带水哦。我悄悄告诉你，我们现在之间已经有一些变化，发生了什么变化？我也不知道。音乐机，泡泡，你今天泡了吗？在帐篷内看自己的影片，